还没有订阅的记得订阅哦。我们现在去吃早餐，在公园里面的，还有的吧。嗨，莫莉。这边呢，在地面呢，比较丰富些。嗯，还有30分钟。这边是蛋，这里是面、炒饭这些。在那坐这里了，底下都有。我们坐这边吧。这个是什么？水果。水果跟那个面包了。你拿个芭乐汁跟橙汁好吗？现在我拍。我擦。这个是拿谁了吗？面。还有西餐的。拿完我们要吃的啦，我们现在就坐在公园里面。里面就是 Lost World 的。走啦，回房间整理东西，去吃怡宝的美食了。我们刚刚check out了酒店，现在去吃饭。网上找了一家有40几年历史的客家面。嗨，乔治，玩得开心吗？嗯，我们来吃这间客家茶室。太阳太大了，太阳那么大，曝光得很厉害。这间客家茶餐室说是40年历史。你见一下，我看一下他那边。这里有他的介绍，是他的美女。而且怡宝好像管道比较严 ，SOP 全部都是很严格的执行的，不像 KL 有一些店还是混天的。来，行，你们吃。有云吞，有云吞那些吗？可以给我就是。你看一下有什么。鱼蛋喽、哦，鱼蛋喽，啊，一个包，一号一个包，你看你要，啊，一个没有，炸鱼，我要了，我也要，一号一个，一个没，可以了，一个了，我吃，两包，可以，可以，我们点完了，也是跟着昨天一样的。这个是炸的，我们也是跟昨天一样的。哎，这个有甜酱是吗？还是辣椒酱？就是点少少的，因为等一下还要去吃别的，怕一下吃太饱。哎呀，你弄出来了，够了，不要那么多，怕一下吃太饱，然后等一下吃不下其他的。哎，我还有一个很想吃的是纳西看达，纳西看达你们知道的，吃到很撑的，如果现在吃饱就吃不下了。而且这边的店关的比较早，所以我们要全部时间赶在check out之后的这段时间。啊，猪肉丸。它这个辣椒酱，就是昨天那个三八爪鱼的。我刚刚蘸了太多了，好辣。腐竹，炸云吞。他们叫腐竹。哎，不一样，好像这个好像是馄饨皮，你自己看，不是腐竹。两个不一样，看起来很像。很像哎，不是腐竹吧？给我吃一口。然后辣椒酱再摊多了，我现在先不蘸。不是腐竹，是腐竹吗？腐皮的，腐皮。都腐皮了。这是啥？我其实这个是放进去这样子吃的，就放在里面吃。哦，这样就是一碗。对，这个就是客家面。面是面。有啊，有料的，有味道的吧？也是有味道，可是没有料。跟那个沙捞越的干盘面不一样的。
好 ，OK， 不用了。OK，Thank you。那你给奥图。一粒鱼丸，这个是给奥图，给乔治的。吃一下他的面，跟那个。这很浓的胡椒汤。胡椒汤啊，它，哦对哦，这个汤就是客家面的汤，它因为有份干捞的跟汤的，我们点的干捞的。那个它不漏水一点。它不是漏水，它是猪油渣。重点是什么？哦，猪油渣跟那个猪肉粒不是漏水，你看，一粒一粒的，然后这个一粒一粒的，这个是猪肉粒粒。好吃吃，我帮他盛一点出来给我喂他了。我加点辣椒一起吃。这个是叫大家遵守 SOP。我发现怡宝这边管道很严很严的。这个是刚刚我们点的，它面也是在这里煮，它在漏碎，不是漏碎，漏粒。然后他们怡宝这边我发觉很多个商家都是很贴心的，因为他门口你看有提供口罩给你，然后的话你不戴口罩你就自己罚款，这边还有提供口罩给你。吃了他的客家面我才觉得我家附近茶餐室的是应该是外劳煮的不好吃。我们吃完了，你们看一下这家店的环境，外面很热很热，面不会，虽然没有空调，只是电扇，可是也是冷冷的。环境也是很好的。小乔治，你在搞什么破坏啊？一直在那边。带小乔治来医用的皮佐纳玩，他完全不用教，哎，这是他第一次来玩，可是完全不用教，一进来好像全部都会一样。乔治，小乔治，没有电了，没有 power bank 了。这个没有电。完全没有电。我们现在吃这些。哎，这个是那个什么尖锐？等一下，你要来吃吗？这个榴莲的什么？帅气尖锐哥爆红哦，这个是之前我有在 Facebook 看到的那个马来人卖尖锐的，你吃过来。我们今天吃这间涌泉茶室的那个 Nasi Kanda Ayam Merah， 这是它最出名的。这两间是同一间吗？这里才是。对啊，涌泉茶室，涌泉茶室旅店，然后他卖的是那个 Nasi Kanda。先看有没有位置，那个阿央梅拉就是这个红色的了。哇，有位置没有哦？有鸡是这个，这个就是它的招牌。还有什么？你帮我 order 咯，看有没有位置。里面有位置。有炸鸡。两碟吧，我很饿。你也饿是吧？ order 吧，看有没有位置。全部满了，哦，他店的名字就叫 Nasi Kanda Ayam Merah， 因为人太多了，我们需要跟别人拼桌，坐在这里。
乔治睡着了，给他睡觉。我们家一分了，可以吗？可以啊，有那个餐饮机吗？我很渴，冷的。没有，电流。这是他们店的环境，这有焦糖炖蛋哎。我点个白咖啡了，试一下这里的白咖啡。然后它这个阿扬美拉的话是直接人过来跟你讲的，不用过去点的，跟其他的那个妈妈档不一样。它都不是妈妈档，它就是茶室，然后有卖那个有卖拿铁看到而已。这个就是它的阿扬美拉，你看那个鸡是红色的。哦。我直接喝完了。哦，把咖啡。他的鸡。把咖啡去。好，他这样就是一个普通的 set， 全部人都是吃这个。要什么吗？要炖蛋什么的。我试一下他的鸡的味道。戴着口罩，不知道录音声音听得清楚没有？试一下他的鸡咖喱汁。哎，他的阿扬梅拉不是很辣，之前在哪里点的很辣。嗯 ，OK， 味道你试尝。我们又是一样点一份，然后等一下还要去吃别的。对啊，是可以多试几种味道。嗯，而且这里怡宝的天太热了，现在36度。我们点了一个白咖啡，少糖的。还是老样子啦，一点鸭蛋，一点鸡，然后一点饭，一点辣椒，然后跟青瓜一起吃。嗯，它的鸡看着就好吃。嗯，看它这里的环境，在这里吃饭的三个种族的人都有。这也是一种文化的融合。这个是咖喱，咖喱汁算是辣的，可是还能接受的那个范围内。我觉得还好，不是很辣。嗯。这个永泉茶室很神奇的地方就是，你看，茶水是华人做的，可是吃饭的都是印度人，神奇就在这里。然后进来吃的是马来人，三个种族的人都有。对啊，进来吃的都是马来人、印度人比较多。然后你看他们是用手吃的，拍一下。三只安肯肯定是用餐具。这个饭是5.8元，饭5.8元，然后白咖啡是2.5元，这一餐10马币都不用。吃完了，难怪这么多了，人特别多。人不到，我一直觉得人特别多。然后，因为他们我们昨天就要来吃了，就昨天到来找的时候太晚了，这家店是4点就关了，就应该是卖完就关了，因为人流量太大了。还好今天来得及赶过来，你看我光盘了，我这把觉得太大，所以我吃完了，我的手。你再录一包。我学他们用手吃，小智在睡觉。我去洗个手吧。我们吃完准备走了，人越来越多了，排队已经排到外面了。走啦，我们去吃下一家。